Hello，大家好，我是林海洋。哎，我们来看一下，屌打3倍券，哇，3倍券很大吗？我们要拿1000块变成2倍而已啊、就是多了2000块。OK， 好，超强风水布局呢，财富让你翻转10倍以上，这更厉害了。所以呢，海洋老师要教大家自己赚比较快。好，怎么赚呢？我们都知道住宅呢里面呢，住居家呢有很多的地方。在这个月是15冲，我们一定要想尽办法来改善。我跟你讲，人有6神，哦，那五脏有6腑，对不对？所以呢，我们要的五脏庙要顾好啊，神要顾好啊，我们的6神要顾啊，6神无主怎么办呢？啊，懵懵妙妙，那就惨定了啊、哦！所以呢，先教大家一下，我们的客厅里面，第一个有大门，有玄关，然后呢，进门的地方呢，除了玄关以外，还有鞋柜。等一下会告诉你玄关跟鞋柜跟大门的最重要的一个状况。当然还有呢，进门以后呢，你踏上去的那一块方块呢，就是有个地垫，对不对？有个地垫。好，大门形状呢，很多都是长方形的或者是方形的，对不对？好，但是呢，有没有人做成拱圆形？有，古代呢，那个。很多拱圆形的呢，基本上呢都是在那种大宅地里面的花园才会有拱门，哈，拱圆形的门，好，那或者是比较长方形的拱形门，但是我告诉各位，等一下会告诉你，长方形的拱形门千万不能用啊，哦，长方拱形门是最糟糕的一件事情。好，只要你改善这些的话呢，我相信你怎么是。那个3000块而已呢，还要拿1000去换2000呢？我让你们的财富翻转10倍、100倍都有机会的。来，我们来看一下，床犯门冲煞也很不好，这个叫风水败局。风水败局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我们的床呢犯到那个大门的煞，或者呢那个门的煞呢冲到我们的房门。哦，这有很多的案例哦，我看过太多这样的房子哦，基本上哦运势都很差。那个就是风水大败局，还不是败局，是风水大败局。好，厨房、炉灶跟冰箱，它形成一个格局，所以呢，我要告诉你，有动有静，有火有水，对不对？我们的厨房里面，好，浴室也是一样。再来就是一个浴室哦，浴室有什么？水龙头，有马桶，对不对？啊，有一个马桶，那马桶呢也很重要哦。所以呢，现在呢要告诉大家的就是先简易法，好不好？因为我今天只能先教大家简易法。进门的玄关呢，第一个呢，今年的门呢不能放在午房煞位，来拜托一下。我们看一下，不能放在哪里？这个叫午房煞位。你的门如果在东方的话，叫午房煞位，午房煞位是不好的。好，那挂什么呢？5帝钱最有效，还要加撕咬剑。铜铃已经没有那个力量了，为什么？因为铃铛力量不够了，我那个铃铛还加撕咬键才有力量，了解吗？所以呢，等一下会教大家怎么样挂在门的2侧，好不好？我们大门的2侧，如果你的门刚好在午房上，你不挂是吧？你今年运势不会好，为什么？因为家宅会不安宁啊，比如说，常意外、常破财，夫妻不和，夫妻吵架。儿女出状况，或者呢老爸老妈呢常常看医生住院开刀，好，或者是你自己都有可能哦。好，所以这个要特别小心。好，我们来看，如果你的门在这个南方，正南方属火，病府位，我告诉各位，很多人看医生看不好，对不对？怎么办？就是因为他床放在病府位，他的大门在病府位，这家人天天在吃药，餐桌上不是吃饭，是全部在吃药，惨不惨？大惨。不是小产。好，接着下来，北方是小人位，你的门呢如果开在正北方，那更惨。小人随时环视在你四周，小人永远打不散的啊！你脚踩一个，眼睛盯着一个，手里拿着一个冲锋枪，还是打不死，真的很多很多。所以坐在小人位的时候，你的门坐在小人位，或你要特别小心了哈。好，我刚才讲。玄关进来，我们的客厅就看到客厅。很多人说不能有穿堂煞，没有错。但是现在很多的房子基本上进来就看到窗户，那没有关系哦。鞋柜还有地垫很重要。鞋柜它有什么作用呢？我们每天都要穿鞋子，是不是？
没有人不穿鞋的，不管你穿球鞋、穿布鞋、穿拖鞋，不管高跟鞋或者皮鞋，不管你是穿雨鞋、穿什么鞋，都是鞋。好，鞋子有分很多的不同的运势，为什么呢？第一个皮鞋、高跟鞋都是属于呢，官贵之格。如果家里的人呢，你没有一双皮鞋，没有一双高跟鞋，女人没有一双高跟鞋，低跟也可以，只要是高跟鞋，那这个皮鞋呢，代表说你有官贵之格。好，很多人说鞋柜呢要摆在哪里，对不对？很多大门口都摆了很多鞋柜，那鞋柜呢，阴阳怎么摆呢？没有关系。很多人说那个鞋柜要摆在下方，我告诉你，鞋柜是比较脏一点，没有说，因为我们脚会有脚臭味嘛。穿久了啦，你要通风嘛，是没有错的。但是鞋子它代表的是什么呢？拖鞋不能放上方，拖鞋听懂吗？比如说我们穿的拖鞋，你要放在最下方，不要放在最上方，或者放在中间的位置都不好。拖鞋是室内拖，我讲的是室内拖。那室外拖呢？室外拖可以放在室内拖的上一层。所以最下方呢是要放室内拖，第二层放室外拖。室外拖就是我们到 7 去买个东西啊，你是不是穿个拖鞋去就可以？我也经常这样啊，对不对？那个拖鞋不一定是正式的鞋子。好，接着上来呢，你就要放布鞋了。布鞋放在第3层，为什么布鞋要放在第3层？跑路比较快，对不对？走路比较快，比较方便，比较不会跌倒。所以像这种鞋呢，都是叫轻便之鞋。轻便之鞋不能放于高处，好不好？因为呢，对你的事业运、家运跟财运都没有帮助。好，那很多人说，那我顶天立地的鞋柜可以吗？当然可以呀。为什么鞋柜不能顶天立地呢？很多人跟你讲说不能超过耳朵啦，不能超过肩膀，那是不正确的。为什么？来，我问你，现在的空间都这么小，如果在台北住的话呢，你的坪效要很好，对不对？家里如果住个4个人，你想鞋子会有多少双？一个人有个5、6双鞋，你鞋柜就已经满了。如果10双鞋，那更可怕，对不对？如果5个人住的话，就要50双鞋呢。拖鞋、布鞋，然后呢，可能休旅鞋，然后呢还有高跟鞋，可能高跟鞋有个2、3双，那男主人皮鞋有个几双，对不对？那布鞋有个几双，因为不可能天天穿同一双嘛。是不是？那有很多场合他要换鞋子嘛，配衣服嘛，所以鞋子多是正常的事情，好不好？那这个叫顶天立地柜。顶天的柜呢，是代表说你的鞋子你要放对位置，好不好？很多人说，那我不要超过我的肩膀，那我问你，顶天而立地是不是更好呢？可以顶天，所以上面放什么呢？什么东西可以放上面？你们知道吗？第一个帽子。顶天嘛，我们出门的帽子，比如说你有个大圆帽啦、大草帽啦，或者呢鸭舌帽啦，帽子要放在上。那越上面的柜子呢，要放什么？要放越高级的帽子。这样听懂了没有？不是打高尔夫球的帽子啊，不是你去晒太阳时候戴的帽子，或者去运动戴的帽子，都不是。代表说，如果女主人的话，她是有一种圆形的那种像是那个高贵的帽你知道英国女皇最喜欢戴的什么帽子？那就知道了，那叫顶天帽，好不好？那就会官贵之格。那男人呢？男人就可能就是像那种 gentleman 的绅士帽。所以呢，第1层、第2层呢，好，男人为天，所以男人放在最上面，因为男人基本上个子比女人高了，基本上，但也有比女人矮的。但是我们先讲男人为天，女人为地。这样了解吗？所以女人要放在第2层，没有错。你一定会说，老师，你是不是重男轻女？不是，我告诉各位，你有很多困难的时候呢，男人是可以帮助你的，对不对？你何必这么累呢？为什么要嫁先生？先生就可以帮你顶着天，不是多好吗？是不是？那什么不好？你辛苦的时候呢，你生个孩子，你累的时候呢，对不对？又要做家事，又要去工作，又要上班，那有老公顶着有什么不好呢？是不是？以前我们是以父为天嘛，还没嫁的时候，结了婚以后就以夫为天嘛，那接着下来，如果有儿子的话呢，儿子放在第2层，你放在第3层，那更好。前面有2个男人帮你顶着，左右都有护法，多好啊！这样了解了吗？所以呢，上面的3层，那如果是女儿的话，女儿就不能放在你的上面哦，女儿放在你的下面。所以第1层是先生，第2层是儿子，第3层是你，第4层是你的女儿。
如果有孙呢，孙就放在第5层啦，因为它个子小嘛，拿也方便，比较不会跌倒嘛。这个叫做顶天而立地的鞋柜。那你们一定会说，那鞋柜里面有臭味，那帽子放上面是不是也会跟着臭？那当然要除臭精啦。我们不是有那个除臭丸吗？对不对？哦，除臭丸很好用的。所以呢，你做鞋柜的时候或买鞋柜的时候，上面呢、下面呢都要有通风口，好不好？左右要有通风口。通风口的话，代表说你鞋子呢放进去以后，它还可以有流动的空气。好，这样了解了。如果你的鞋子呢有12格跟10格，有什么差别吗？有差别。鞋子不能用阳数，鞋子要用阴数。所以你放鞋子总共要放几层？来教大家，1、3、5、7、9，这样了解了吗？1、3，我做第1层、第2层、第3层到第9层，好不好？那通常第9层我们是不放鞋子的，不放都会放帽子。好，这样听懂了吗？我们的95至尊嘛，95至尊，所以第9层呢最好就不要放鞋子。这样大家听懂了吗？这个鞋柜很重要哈。那地垫呢？地垫有分很多颜色啊，对，比如说你家里是木头色的，或者是瓷砖或者是有一些花岗岩，那当然每一个家庭的地垫都会不一样。好，如果你是开在东方的话呢，来教大家，东方要生火呢，东方属木，对不对？好，那木来生火呢，这个家运就会旺。但是基本上来讲，不管你开在哪一个方向，红色的地垫代表什么？大吉大利，最好有那个7星阵的，好，或者4个角落呢，你可以放50块的，好，4个角落多放50块，就是代表说你这个呢，或者放4个5帝钱也可以，这样地垫你懂吗？那上面有7星阵都放5帝钱，那当然最好了，代表这个什么呢？我们的房子是有皇帝来加持过的，因为皇帝的钱嘛。好，这样了解了没有？好，那玄关呢？如果有玄关放在左侧或右侧呢？你玄关可以放在右侧，也可以放在左侧，就要看你的房子的格局了，并不一定哦，并不一定。很多人跟你讲说玄关放在左边就左青龙，放在右边就右白虎。但是你从外面进来的时候，左边是左青龙，那进来的时候右边是右白虎。对不对？出去的时候是左边为龙，右边为虎，这样大家知道了没有？知道了没有？所以这个是要特别注意的。好，大门的形状，我刚才讲过了，长方形的或者是方形的。另外呢，还有拱圆形的，就是长方形的、拱圆形的。另外呢，还有一个圆形的。通常拱圆形的门绝对不能用。你知道墓碑的样子是什么样子吗？就是拱圆形的。墓碑的样子就不是拱圆形的嘛，所以拱圆形的门呢，对一个家运一定不好。以前呢，我在台北市的瑞安街看过一个房子，非常有名，我们不要讲它的名字了哈。刚好一个工程公司呢，他在他对面请我去帮他看风水，结果呢，我还没到的时候，再先经过那个门，我就说，哎，这家的门怎么会做拱圆形的呢？那叫盖棺屋，盖棺屋，它还长长的一个长廊，上面呢做成一个这样子。塑胶板做起来像那个椭圆形的，那整条这个叫盖棺屋。所以呢，我们的大门只能用长方形最好。你人长什么样子？人一定是长方形的，它不会是方形的嘛。好，但人也可能是圆形的嘛。那就是很胖很胖那种叫圆形，但基本上少嘛。基本上我们一般的人都是长方形的。好，门如果今年放在3个方位上面，来要特别注意啦，五黄煞位、病符位跟小人位，那你家运一定会不顺，怎么办呢？我刚才教过大家，一定要挂5帝钱的司咬剑，而且呢，那个虚虚的一定要是红色的。今年缺火、缺木、缺土，一定要用红色的。红色的运势才会旺哦，这样了解了吗？地垫也是一样，今年不管你的任何一个方位的地垫都要用红色的最好今年因为是金水年嘛。好，那床门放这个床饭门冲煞的话呢，比如说你的大门一进来就看到你的床的门，那绝对是完蛋的。我在三重看过一个房子，2年死了2个人，为什么？妈妈先死，接着下来死老婆，所以这个绝对不行的那个房门。有时候很多人说，那我放珠帘可以吗？珠帘有时候会遮住你的财气哦，你不要以为放珠帘是好的，所以不能随便摆东西。好，门上面的话呢，
很多人都会挂什么呢？比如说像挂一个八卦镜，小小的八卦镜也是可以的。那一定要有门帘，你的门帘呢不一定是要水晶的，用布帘也可以，但是不能透光的布帘，这样了解了没有？那这样子冲煞的力量就没那么强。那如果你能够做一个拉门的话，那就更好了，那就更好了。如果你能够在门的外面再做一个拉门，那就最好。好，这是门的方向。好，门一定会对着床，对不对？所以你的床呢，如果一进门就看到你的床，代表你没有财库，也没有财富，那就完蛋了。没有财库也没有财富，那就肯定完蛋。这样了解了没有？绝对不行的。所以呢，像我们呢进门的时候呢，绝对不可以看到你的门，房门加上你的床，好不好？因为床是隐秘的地方，那也会破解你的桃花，也会让你的桃花变成烂桃花，会冲克到夫妻之间的感情，这绝对是要改善的，好不好？要怎么改善呢？下一集一定要看我的节目，我会教大家来改善哦。今天只是先告诉大家哪些东西是要特别小心的哈。风水上可以用很多东西来改善我们的风水。大家有没有看到呢？台北市政府呢有一对石狮，那以前呢，像泰国最喜欢用2只大象，对不对？象也很好，石狮也很好，都可以放在我们家的门口。像我的办公室门口就一对石狮。有一对狮子，但是它是雕刻的，它是雕刻的一对石狮。好，我们家呢一定要有担当，对不对？我们家人如果是男人啊、女人呢，都要有担当的话呢，怎么后玄武？玄武要有靠山，如果玄武没有靠山的话，那就完了。所以呢，房子不能，比如说你缺南方、缺北方，或者缺东方或缺西方，一定呢福运不全，福运会不全。但现在的房子呢，基本上都会有小缺角，这没有关系，大缺角就不行。这样了解了哈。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厨房、炉灶跟冰箱，你的暗财位、暗财库全部都在哪里呢？第一个就是进门的大门的玄关、鞋柜，这个都是你的暗财库。好，你看不到的那个财库很大哦，你不要小看哦，对不对？为什么人家家里要装潢得很漂亮？原因在哪里？财库才会大。他迎进来的都是贵客多，他绝对不是那些穷死人的穷鬼，绝对不可能的，进不去的，对不对？好，那我告诉各位，厨房、炉灶、冰箱都要好好的规划好位置。炉灶属火，冰箱属水，水龙头属水，所以叫做水火相克之局哦。那你水火相克之局，你要怎么样？要有一个转弯，比如说。火在这边的话，炉在左边，那水就要在右边。那你冰箱就要在它的对面。那你说，很多人说，那冰箱对着炉灶不好，是不是？因为你冰箱是关起来的，你平常不炒菜的时候，炉灶是，所以稍微倾斜一点点就可以了，好不好？倾斜一点点，就是不要把那个大门正对着你的炉灶就好，旁边可以弄一个饮水机之类的都可以，或者放一些柜子，放一些你要用的一些器皿啊，锅子啊都可以。这样了解了吗？我相信很多问题呢都可以来化解。另外的话呢，浴室跟马桶，好，浴室就是我们呢洗澡的地方，那马桶也很重要，马桶也是你的财位呀。马桶天天不对位啊，我告诉各位，我曾经有一个名嘴啊，我讲他没关系啊，因为他也不怕我讲的就蔡玉珍。我曾经在善导寺对面帮他看房子，我说：“蔡小姐，你这要改一改吧。”然后老师人怎么改？你这个财位啊，就是漏财，一直漏财。他说：“对哦，我在这边我的股票都变贴壁纸了耶，真的，他就贴壁纸，贴了几百万出去。想想看，名嘴上个电视台几千块呀，不是几万、几十万啊，不像艺人那样子啊，几千块慢慢收，慢慢收。那投资股票如果输掉这么多，是不是很惨？所以他那一年他非常之惨。”赔掉500-600万的那个股票钱，所以呢，我后来叫他搬家，只能搬家他说化煞没有用吗？无效，很多房子需要搬家的，不是你以为说来化煞一下就有效。好，如果你用了很多海洋老师的化煞物品，来第一个，我们的屋角对屋角的时候呢，一定要挂什么山海镇，然后呢，门放错位置的时候呢，
不是放座位，他就住他的门就在那个地方，你买的时候他就这样子。那今年刚好犯五黄煞，换壁虎位，换小人，那当然就要挂五帝钱，而且要大串的哦。下面有个狮咬剑，好，这样了解了没有？好，我想我的官网上面你们的都可以找得到，也不贵，也不贵哈。如果一个家运变好起来，可以好10倍，可以好100倍，请问你那一点小小的钱算什么呢？对不对？好，再来，风水上呢，鞋柜很重要，鞋柜不能是颠颠簸簸的哈，鞋柜跟你的官运有关系哦。刚才讲过了哈，我说顶天而立地嘛，所以呢，你的官位有没有关系？当然有关系呀，是不是？很多以前的那个有官贵资格人旁边会放什么？他的龙柱有没有？就是他会拿一个那个年纪大的人，他会有个龙头，然后当那个拐杖用的，有没有？那现在很多人会放雨伞，对不对？好，雨伞如果折断的话呢，放在我们大门口，那是最糟糕的一件事情，一定要丢掉，好吧？要不然把它修好。这样了解了没有？好，那柜子的话呢，一定呢什么颜色都没有关系，但是不能是家里面全部用黑色的柜子，黑代表阴，那米黄色的、褐色的都是代表阳，这样了解吗？所以阴阳要调和。如果你喜欢黑色的东西，那你要阳的东西来调和，你不能全部都用黑色。很多人沙发是黑色，对不对？所以我常常建议说，那你今年沙发黑色，你今年更要加一些红色的东西。倚靠背垫用红色的，好吧？沙发很重要。好，那我想呢，今天呢，跟大家先讲解这些的话呢，你们就很清楚了。鞋柜呢，不一定要放在坤荒，坤荒就是说，我们讲说这个左青龙右白虎嘛，说白虎荒嘛。白虎荒，如果你说要以煞换煞，其实呢，白虎荒也不一定要放鞋柜。如果你全部呢都是要放鞋柜的话，当然是可以。那不一定是不能到最高很多鞋柜都会，因为我们现在空间越来越小嘛，那所以呢，你鞋柜顶天可以，顶天跟立地都可以的。所以进门口的鞋柜呢，对我们来讲非常非常之重要。还有我们的炉灶跟冰箱，冰箱是女人的暗财库哦，那鞋柜是全家人的这个官运哦、事业运哦，还有财运哦。官运好，事业运好，财运就会好，是不是这样子？地垫更重要了。你踏进来的这一步呢，人家说走红毯，有没有听过？所以地垫用红色的，这样了解吗？不过我最近缺货可以预定，真的是缺货好，玄关不能杂乱无章如果像我的话呢，我就会放一对狮子，这样了解了吗？那狮子中间呢有一块很大的石头，这样知道吗？那你上面也可以摆水晶哦，水晶洞都可以。好，也希望大家呢都在我们的这个5月份呢，能够呢找个好日子来趋吉避凶一下。然后呢，比我们的振兴券3000块，哎呀，要大太多了。你这个一转运10倍、20倍、30倍都有机会。我们的事业一定要旺哦，好不好？那。来，接着下来，不要忘记上去我的 YouTube 上面按订阅订阅在这边哦，我的视频的右下角，然后呢按赞跟分享，谢谢大家。我会做一些让大家都很清楚的东西，让你们很快速改善你们的风水格局。这个月一定要赶快帮大家来，接着下来，礼拜一的下午3点到6点的直拍不要忘记了好，接着下来是我的微信要算命，要看你的运势或者要算桃花。算人际关系，算贵人，或者呢要看你的事业运怎么样宏图大展，加我的微信海外的朋友们，好，谢谢。这是我的官网，好，这里面有很多好东西，好，这个就是我挂这个好，那貔貅是招财的，红包袋，好，今年大家多用红包袋，红包袋里面装点钱，1680，660，880， 6600， 8800，放在你的那个。这个放钱的地方当钱母，那也希望大家在这个月巨蟹座之夜，恭喜巨蟹座的朋友呢让你们呢家运昌隆。在巨蟹座这个月呢，我一定好好的把这个风水跟大家分享，谢谢大家，也祝福你们，爱你们，不要忘记了帮海洋老师多按赞多分享给你的海外亲友，然后最重要是按订阅哦，谢谢你们我的直播上来你们就可以收看，拜拜。